尔夫破百，也就是打完18洞的杆数在99杆以内，称为破百。破百是所有初学者的梦想，也是从初级进阶到中级的里程碑。有些初学者不到1年就破百了，有人却终其一生也无法破百。其实想要破百有3个重点，一个是球技，一个是观念，另一个是工具。球技与观念需要透过教练、老师等来学习，工具则是花钱就能立竿见影的。针对球友破百的需求，阳光跟罗开高尔夫频道合作，会推出一系列的节目，协助球友能够选择到最正确、最适合他的工具。球道木杆依照杆面仰角，通常分为3号木杆及5号木杆。不论是打中长洞时来当成接杆的球杆，或是球道腹地比较窄，没有把握使用1号木杆将球开到球道上时，也可以选择使用球道木杆来开球。球道木杆的话呢，基本上以现在配杆的概念来说，可能1支也可以，不用像以前一样要配到2支。那如果你只要挑1支的话，你基本上，如果你对你的挥杆并不是那么有信心的时候，其实5号木杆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可能会觉得说5号木杆可能有点太短，但是你要想的是你的击球成功率，比如说你的5号木可以打220，那你的成功率大概是70%，那你3号木可以打240码，可是你的成功率只有40-50%的时候，那其实5号木会帮助你的成绩比较多。当然，球友还要考量到自己球杆带中、混种杆以及长铁杆的击球距离，搭配出最能帮助自己降低杆数的球杆组合，协助球友快速远离3轮车。